今天带大家看一下一个117平的三房两厅两卫，然后我们现在的话是一个书房的一个位置，后期可以根据你个人的一个喜好来进行改装的。然后我们过来这边是一个餐厅的一个位置，餐桌这边是摆着一个4到6人的一个餐桌，里面的话是一个厨房，是一个 L 型的一个厨房，像洗切早煮一应俱全。然后旁边的话还连接的一个生活阳台，可放一些日常的一个生活用品。然后厨房这边还预备了一个冰箱的一个位置的，也是非常的到位。过来这边我们来到一个客厅，客厅开间的话是3.8米，感觉空间的话也是非常的大的。外面的话还是连接的一个向南的一个景观阳台，是赠送一半面积的。然后过来我们来看一下房间的一个布局。我们现在来到的话是一个工位的一个位置，工位像镜柜、洗手台跟马桶都是配备到位的。然后过来这边我们是一个来到儿童房的一个位置，像儿童房这边的话是做的一个1.2米的一个榻榻米，还带着一个全景的一个窗户的。然后过来我们来到一个次卧的一个位置，次卧的话是摆着一个1.2米的床，然后还带着一个飘窗，是不计算面积的。然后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主卧，主卧一进来的话是摆着一个2米的床，旁边的话是也是带着一个2米的一个飘窗，也是不计算面积的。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主卧的一个卫生间，像镜柜、洗手台、马桶都是配备到位的，里面也是带着一个不计算面积的一个飘窗。像这个117平的三房两厅两卫，你喜欢吗？